给大家喊一首我自己写的麦啊，叫0928。然后这首麦呢是写给能就是知道这个数字的人吧。嗯，这个首麦是写给他的。他一直想让我给他唱首歌，但是可能是我一直没给他唱，因为我想自己亲手写一首歌给他唱，但是没想到没挺到这首歌出来。然后今天呢我写了一首麦，是特意给他写的，然后希望大家帮我转一转让他听到，因为现在我没有他的微信，没有他的 QQ， 什么都没有，都删了，然后希望大伙帮我转一转，然后让希望他能够听到，好不好？那个伴奏现在还在坐着当中啊，我这那个伴奏我比较笨，做那个伴奏比较费劲，所以用那个曾经的网喊一遍啊。今天是我第一次喊，它叫0928。曾经的网，曾经我拥有一个家，让我时时刻刻惦记着家，家里有个他，让我时时刻刻惦记着他。今天我为你写了这首麦，希望你能够听到。被酒吃中度创伤，为你写下这篇章，再次提起手中笔，我不想骗自己，你曾给我一个家，有吃有喝还有他，于是名就是在身，只为证明那份真，深爱的是你，却是相隔千里，曾经你说生死一起，现在剩我自己，对你一见如故，现实却很残酷，如今的我深爱着你，已经没有退路，看我泪流两行，孤独在我身旁，可能是我还不够好，请你忘记我只说我曾让你流泪，放手给你自由，多年以后求你相信浪子也能回头。